坏笔记：这些食物不能放冰箱。无论是饮料、蔬果还是隔夜饭菜，想要它们能存放久一点，我们习惯将它们全放进冰箱。但其实哪些食物要冷藏，哪些食物不用冷藏，可能有人用了冰箱几十年也弄不清楚。就以醬料和蜂蜜為例，根本不需要放入冰箱。因為本身呢類食物水分已經非常之低，咁所以咧就係唔需要雪咧都可以自己咧有一個抑制細菌滋生嘅功效喺度。另外還有貴貴的乾貨，像是乾貝成年成皮，你以為放進冰箱比較好，那可不一定。我譬如買果皮先算啦，咁買大包，一次擺晒雪櫃啦。咁但我每一次煲湯啊、煮嘢食都成包拎出嚟嘅。咁其實我喺拎嘅途中咧，其實有機會會有水氣黐咗落去個果皮度。咁所以如果佢重複好多次嘅時候咧，有機會反而仲會差咗。營養師建議這類乾貨應該放在密封盒中，存放在陰涼處就可以。除了乾貝等南北乾貨，原來根部植物，例如馬鈴薯、洋蔥、竹筍這類蔬菜也不適合放入冰箱。咁擺雪櫃有咩唔好處呢？會影響到佢本身入面嗰個糖分同個澱粉質嘅比例，咁會導致個味道啦、甜度啊會低咗咁樣嘅。至於水果放不放進冰箱，要看它的成熟程度。如果水果已經熟透，最好放入冰箱減慢成熟速度。但如果是沒完全成熟的水果，最好先放在室溫，等完全熟透還沒吃才放冰箱。學會了有什麼可以放進冰箱後，今晚回家就清理一下冰箱吧。